愿往事不回头，尽余生不将就。这命运无常，徒往心里藏，竟不如大梦一场。我这一生跌跌撞撞，徒留遗憾，半生惆怅。曾经在幽幽暗暗、反反复复中追问，才知道平平淡淡、轻松融入才是真。我盛开不盛开都是花，有你没你我都是我。跟春风那十里不如弦乐器，谁又会在乎你？一个人总是走走停停。王先生，地方！地方！真的很想大哭一场，讨厌自己现在的模样。岁月带着打孔安装反弹器，塞不进去又拔不出来，就别再用10毫米的钻头了，试试10.2的麻花钻，打孔一次成型，反弹器放进去刚刚好，坏了更换取出也方便。左下方小黄车选10.2的即可。带它肆意的想，鸟儿的翅膀在雨里挣扎，还好屋檐下有你的家，你不必害怕。大风在刮，吹散了老树下热恋的马，吹干了树杈，爱人金属碰撞的声音太清脆了，安装开孔我都是使用这款合金开孔器，头部宽厚的锯齿，开孔不卡头，开出的圆形轻松就能取出。合金锯齿开孔遇到钉子也能轻松切断，也不用担心打坏锯齿，比普通开孔器耐用。用上它你就知道什么叫做一个用3代，人走它还在。需要的师傅视频左下方小黄车可以直接下单。托起柜体，提拉支撑器上部托盘，1秒即可定位支撑高度，旋转调节螺母，毫厘之间轻松定位。安装完成后，逆时针旋转调节螺母，卸力后偏移调节螺母，1秒就能收回。400斤的高承重力，有了它安装吊柜你还会犯难吗？这是一份水电材料预算清单，可以精确的填写客户名称、电话、开单日期和客户的地址，而且里面罗列的水电施工材料非常详细，只需要在材料后面填写数量就行。清单上没有的还可以填写在空白的地方，一本可以签30单。白色的水电师傅留底，红色的可以撕下来交给客户，既显得专业，而且还很方便。谁能告诉我，有没有这样的笔，能画出一双双不流泪的眼睛，留得住世上一纵即逝的光阴，能让所有美丽从此也不再凋零。如果是这样，我可以安慰自己，在没有你的夜里，能画出一丝光明，留得住快乐，全部都送去给你，苦涩的味道变成了甜蜜。
从此也不用分开，相爱的天和地，还能在同一天空，月亮太阳再相遇。生命中只要有你，什么都变了，可以让所有流星随时都相遇。从此在人世上再没有无奈的分离，我不用睁着眼睛看你远走的背影，没有变坏的青春，没有失落的爱情，所有承诺永恒的像星星。这么大一排柜子，找水平其实很简单，放上升降台，放上水平仪，调整升降台高低，使水平仪射线打在底板上，这样一眼就能看出柜子水平的高低。我这款水平仪是4条水平线，所以不管柜子再大，它能把房间一周的水平都打出来。接下来就是通过撬棍对柜子支电，支电好的柜子保持同一水平，再微调一下垂直，一个大衣柜就调整好了。传统的2线或5线水平仪跨度短，安装抹来抹去不方便，这款好用的水平仪一个经验丰富的师傅安装预埋件都是这样捏着劈头的，但凡朝下多一点，就是这样的结果，手指头呱呱疼。这时候把劈头反过来，另一面就是一个专门安装3合1的套筒，连杆放进去也刚好。安装3合1不用扶，单手就能操作。装完连杆反过来，却又能安装偏心键和打螺丝，这样的套筒用起来真方便。左下方小黄车就有同款。